此话后，他便前往东方，没走多远，他意识到我怎么没有问问那声音。那这个时候呢，他就想，他只是得到了一个往东方去，但是不知道是说去多久会能够得到，去到什么时间会得到，所以又开始他就痛苦了，又开始痛苦，又就在那边就是想一想都没有问，所以他就又开始烦恼痛苦。现在我根本不知道先讲智慧波罗蜜多的地方到底该往哪里走啊？他什么？只剩痛苦啊，并且按下决心所以就是按下决心乃至闻到智慧波罗蜜多法门之前，我绝不在意辛劳疲惫、饥饿干渴、昏沉睡眠、白昼黑夜等，因如死去了肚子的母亲一样，没有其他的作业。可是何时才能听闻到智慧波罗蜜多呢法呢？想到这里，他一场病痛这时一位如来的身相出现在他的面前，先赞颂求法的功德，后告诉他说，距离此地500由旬的地方，有一名为相继的城市，有500个七宝珠石的花园围绕，一切功德吉祥圆满。唯有狮子中央的是法身菩萨的七宝宫殿，其周围达1由旬，并将花园等树用十分圆满。法身大菩萨及其眷属68000女众，一起享受5种妙语，尽其享用欢乐宴会，快乐无比。在那里，法身菩萨30为众眷属先讲波罗蜜多智慧波罗蜜多你亲近他就会听闻到智慧波罗蜜多。常提菩萨听后内心诚然，心无什么旁念当时他就听闻到了法性菩萨在此处宣讲智慧波罗蜜多的法语，也显现了诸多禅定法门，并且见到十方世界无量诸佛在宣说智慧波罗蜜多。诸佛说法后赞叹法身菩萨，掩护不见了。常地菩萨对法身菩萨生起了无比的欢喜心、信心和恭敬心。他想，我以何方式前去拜见法身菩萨呢？因我非常贫穷，无有衣服、珍宝、妙香等任何积聚供养善知识供养善知识法身菩萨，所以我应当出卖自己的身体，以所得的资产供养法身菩萨。从无始轮回以来，我曾买过无数次身体，并以贪欲之一无数次身堕地狱，遭受坎坷而枉费，且以前都不是为了求得这样的正法，也不是为了供养这样的高深大的。于是他便到集市中心高声叫卖，谁买人，有谁想买人。但是由于魔王波旬对常地菩萨为正法如此苦心生起了嫉妒心，从中作梗，以致无有任何人听到常地菩萨的声音。他没有寻到买自己身体的人，便到一旁悲伤哭泣，又在
然后他就看到这些，然后他就想到求法就是要有供养，然后那他就是也是没有任何可以供养的东西所以呢怎么说呢为了求法，他就是放弃自己所以就是他就是说先买自己卖出去然后就是要换钱，然后去供养上师。那么这个时候呢，就是同样的，我们就是在空中出现的这个前面空中出现的声音然后就是又他的前面出现如来的像等等，这些是什么呢？一个修行人这么的真实的时候呢，会有一切诸佛菩萨一直不断的去护持他一直不断的去护持他，甚至就是天人什么都会护持他，但也是有魔同样的会障碍他。看到他如此殊胜的发愿，这么坚定的去求法，看到这些的时候，魔又会怎么说呢？那个嫉妒他，所以呢，为了不要他的那个怎么说呢？求法的因缘成熟，所以他就是障碍没有人需要他的，没有人买他的身，所以呢，他就找不到怎么说呢？卖家，所以他就很辛苦然后在那边很痛苦。那么这个时候呢，帝释天王想观察场地菩萨的意乐，于是化为婆罗蜜的身相，来到他的面前说：“我不需要人，但我要做一次共生，需要人肉、人油以及人的骨髓。如果你肯买，我可以给适当的价钱。”场地菩萨立即用利刃穿破右手，鲜血喷出，又割下右腿上的筋肉，准备到墙角下割开骨骼而取骨髓的是一位商主的女儿从楼上看到了这种情景看到了这一切他来到场地菩萨面前问：“善男子，你为何这般痛苦折磨自己呢？”场地菩萨向他讲述了为了供养大圣菩萨而卖身的经过。他又问：“那么对他做如此陈事，会得到什么功德呢？”他宣讲诸佛菩萨的善巧方便法以及智慧般若蜜多。若依此修学，则获得一切遍知，并将具足佛的诸多功德，还能够将圣法如意宝分享给一切众生。为了那些功德中的任何一份功德，即便是使其恒河沙的沙数的身体也值得。但是请你不要令自己遭受如此的疼痛。这是那个商主的女儿说的。听到了，你为什么这样做？他讲了想要求法的这个经过跟他的功德以后呢，就商主的这个女儿也是觉得这个是非常殊胜。那么这里面听到任何一句内容的这个功德来说到，就是使去黄河沙的沙数的黄河沙，这就是过去在那个佛经里面常用到的，因为黄河是印度的那个黄河边的那个沙子是那肯定就是无量无数的沙子嘛，所以就是在印度用这个黄河沙，这就是一个就是数量无穷的一个意思，就是无量无数的意思，并不是说黄河里面真正的沙会有多少，不是这样出现。我们的那个理解是无量无数的，根本就是我们数也数不起的一个功德。所以就是我们在无数次的这个身体都放弃的话，也是很值得、很有价值的。但是他的意思就是不要这样的痛苦，他来可以帮忙的意思。